人家还是一如既往的好多人。走了，我们直接上4楼。妈妈，还会打针吗？不用啊，到了，又是这里了。看一下护士，跟他说一下报道先。先坐一下先，还没到我们。医院超级多人的，都是带着孩子。马上就到你了，不怕了呀？啊，BB，刚刚医生有个管怼到你鼻子里面，痛不痛？不痛啊？妈妈还怕你做不了嘞，还好你很勇敢，对不对？他现在还没有出来结果，等要出来结果，我们打印了结果，然后再给医生看。打印出来了，我们现在去找医生看一下。走了 ，baby 这边走，这边。我们找到8号室了。给爸爸按那个上面。还真的是不检查不知道，一检查吓一跳。真的是腺样体肥大，然后我们现在交钱去1楼那里拿药。来，我们来这里排队拿药。看完医生了，他说来这里的滑滑梯玩一下，跑得飞快。妈妈去那边坐，等你啊。等一下他们。好热，那回去了。还玩不玩？玩。那走了。走吧，回去坐地铁还要1个多钟嘞，走吧，快点。很晒啊。我们现在回来了，已经到档口了。医生怎么说呢？医生说他是腺样体肥大呀。你看都肿了，大。对，还挺大的，它上面显示2/3哦。那他要说要不要做手术啊？也有做手术的前兆，先用1个月的药先。他说，如果说没有好转的话，要动手术，对，很麻烦。先吃要看一下喽。对啊，还要受罪了，小孩。医生有没有说要什么要忌口的没有？他说不用忌口，就是照样。但是药的话要坚持，先用完1个月再去复查嘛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我儿子就是这样的症状，然后医生就开了这些药。看见这些药我都怕。啊，这么多药要花了多少钱？300多。然后上去做鼻腔镜的时候呢，也用了168。反正加上那些挂号费啊，那些总共的话就是500左右这样。希望他有好转吧，钱花了还是小事，只希望你儿子健康最重要了。如果家长们你们的小孩也有这样的状况的话，最好是早点去医院去检查一下，干扰他，排除他，避免越来越严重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拜拜。